那现在中国要发展这个，人家已经早就成落后的科技，花那么多钱，我觉得中国应该发展一个民主的政治，然后跟美国建立友好的关系。其实很多科技不用偷不用抢，人家就会援助我们，不需要花那么多钱，浪费那么多财产，浪费那么多人民的民脂民膏来做一个追求一个落后的技术，这个实在是太不智慧的一种行动。主要的就是人美国的科技已经发达到这种程度，我还以为这个神舟9号是一个大荣誉的事情，其实没有什么荣耀了，这已经四五十年落后了。好，谢谢。我们在这个纽约的王先生，王先生您好。你好。这个我想说一下，就是这个关于这个神舟，为什么他最近他的科技进步的那么快？他那个科技啊，90%来自美国，那里面有很多的科技人员呢，都是台湾的留学生到大陆去了，他们用高薪给他挖过去。首先呢，这个刚才我觉得这个加这个单车线，讲的话非常有意思。讲109年美国就登月了。我们再看看这个美国今年4月份有一艘航天飞机叫法西8号9号，经过几次呢，已经退役了，现在已经发表一个博物馆里。就是人家的航天飞机退役了，中国的航天飞机可以往上走，这个差距有多大？另外，就在6月18号，中国发射这个宇宙飞船神9的时候，2天前6月16号，美国发射了一艘中国造的这是神秘的宇宙飞船，就无人驾驶的宇宙飞船，而且人家在太空中飘起了15个月，现在成功的返回地面。那么这个你还在发展再一个，人家已经发展的很无人了，发展另外一种形式了，就回到另外一个状态。所以这个差距就不用提到。他站在这个刚才提到很有意思的是，这个中国由于是一个独裁政权，这个国际上对他不信任，因为独裁政权的特点是对内增加对外威胁，这个目的深不可测，没有来自民意的这个一个政权所表达的意思是来自民意。所以说你看这个航天合作没有争议，航天这个国际上，美国跟俄国是航天合作，美国是一个民主国家，而俄国虽然普京和这个有权利有些，但是好歹他们还有选举，通过选举出来的。所以这个俄国太空上的合作航天合作，还有其他的国家的加入，像英国、法国啊、日本很多国家加入，但是伦敦加入是拒绝了，对着美国拒绝呢，俄国也拒绝了，说太空航天合作没有中国好。但是共产党的独裁关系到什么？以至于被迫中国巨大的人力物力、更高的代价，然后剽窃也好、抄袭也好、盗版也好，重新去制作自己的东西，重新搞自己的太空站，完全被排斥在人类太空军事之外。这是一个悲剧，这个悲剧就是跟那个独裁关系有关系的，这是一个。另外呢，这个刚才王先生讲说，他的很多都是来自于美国。很多是在6分7分写的文章，就是结论它是来自于俄国，它的太空舱啊，它这个导引舱都从俄国来的，所以它的宇航员大部分是俄国培训的。最早比如说杨利伟就是俄国培训的，这次这个领导人是杨利伟是特殊的选拔出来的，也是从俄国的去什么加上这个人提到名字有养一养，可能是留的这个俄国这个羊这个刚才大家加州传出提到中国民主化下面有特点，今天这不是这个今天的主题，同时呢这个话题这是一下子能够谈完的。他这个造假的之前很值得一谈，这是有至少3个造假，一个是上天造假，一个是原理这个舆论造假，再一个这个领导人对象在哪里，这个大家要澄清楚，甚至发生对象跟没有在，所以这些东西啊都依然藏在这个太空舱的背后，究竟还有多少造假的真正的分析。那最后一个问题也就是说，这件事情是不是值得我想对公众来说，他在这他的自豪，因为是被朝鲜式的，是全苏联式的，这是真权的骄傲和自豪。他表示下一个理论不但是威胁，就是这个报纸评价的上，你展示的是一个威胁，而不是一个自信。对老百姓来说，绝大多数中国老百姓根本不自豪，也不骄傲，甚至根本不知道他们那个山场所奔波，那个来什么上学所奔波，看病所奔波，一个网络上一个很经典的就是一个老王看一个小的电视机这个吃着有机的食品，然后谈什么船上跑的是有机的语言。
结扎的理由等等等等。不知道时间到了就不说了。好的，好，观众朋友，您现在收看的是我们的热线直播节目，今天探讨的话题神主上天，民生与民，民选与登天而来。我想呢，这也是中共人物所造成的。非常感谢今天陈六先生的点评分析，我们还有观众朋友在线上进行进行的电话，非常的抱歉，请您把这打来。参与和收看，我们下期再会。您刚才收听的是由新唐人电视台提供的时事分析节目《热点互动》，请您继续收听，希望提升。在中华大地上，正在发生着中国历史上最大的人权迫害案。节目收录了中共杀戮法轮功学员的庄中血案。今天我们在这里讲述的是一位辽宁大法弟子，多次关押在沈阳马三家劳动教养院，最终被迫害致残，精神进崩溃状态，生活不能自理。他是2001年沈阳市马三家发生的18名女大法弟子被扒光衣服投入南监的其中之一。沈玉萍，女，37岁，曾被沈阳市马三家教养院将他送到沈阳张氏教养院。在张氏教养院，他被扒光衣服，只剩乳罩和裤头，投入男牢房。期间还被警察用电棍张氏教养院里全是男性被转化人员。2001年，法轮功学员王丽、邱平珍、周六荣、周敏、周彦波、任冬梅、尹丽萍等9人被关押在张氏教养院20多天，期间被扒光衣服，只剩乳罩和裤头，汇进男牢房。警察看到转化没有效果，就又把他们从张氏教养院转到沈星教养院。在这期间，王丽绝食抗议，在绝食11天中被灌食9次，在他们身体极度虚弱的情况下，还把他们关进小号。后来沈阳市马三家王树征又无故给他们加期3个月。2001年1月中旬，沈阳马三家教养院召开政策兑现大会，放走一批放弃修炼的人。中央电视台记者、省电视台记者、省委书记文世振、政法委书记丁启发，还有司法厅林永志，还有一些人事先安排王春英讲话。当王春英讲到干警与母亲般关怀不打骂，与法轮功学员被扒光衣服扔进男监舍是谣传时，法轮功学员周桂龙当即站起：“你说的是假话。”话音刚落，警察指使员上来捂住他的嘴，绊倒在地，拳打脚踢拖了出去。为了掩盖迫害真相，每当中共领导来沈阳马三家女子2所参观，他们都把被体罚的人塞进厕所。有一次，香港媒体来采访，所长苏静以看电影为由，把那些监修法轮功的学员送往马三家女子1所。2001年4月，把法轮功学员尹丽萍等9人送往沈阳张氏教养院继续迫害。法轮功学员李武质问马三家教养院院长苏静：“你不是说没有把女法轮功学员送到南号的事吗？”
叶利平不是遗给宋的张氏教养院的吗？他就曾被这样迫害过。被问的无话可说。2004年第3次被抓进沈阳马三家教养院，他一直被单独隔离，警察不让他与其他法律公学员接触，他绝食，他们给他强行灌食。一段时间后，他吐血，马三家院没有送他上医院检查。第3次在马三家教养院关押，被迫害至下肢瘫痪。在2015年上半年第4次被抓，关押在沈阳马三家教养院，他绝食抗议，至今生死不明。亲爱的听众朋友，刚才您听到的是迫害档案录100种不行期性侵害。感谢您的收听，让我们下次再会。时要如何控制？法国总统
文德表示，这是一场有用的会议，推出了促进成长的方案，巨头同意特征金融交易术以对抗投资行为，关于各界期待共同讨论会议却没有达成共识。这次会议结论将在下周即将举行的欧盟高峰会提出，希望欧盟最后能达成具体的结论，解决拖延多时的欧债危机。欧盟财长星期五在卢森堡举行会议，讨论向西班牙银行业的注资以及银行和货币联盟的更大整合步骤，但就对银行业危机的统一意见分歧。下面请听报道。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拉加德星期四晚呼吁，实现欧洲货币联盟的和有力行动，是为了恢复对该制度的信心。而迈向银行联盟的第一步，是使欧元区能够直接对银行援助，而不是通过政府。西班牙经济部长戴金多斯星期五在到达会场时表示，这种可能性或许能提供给西班牙。西班牙将从欧元区获得高达1000亿欧元，以援助其陷入困境的银行业。自从金融危机开始5年来，欧洲的银行问题没有减弱的迹象。在下周的布鲁塞尔峰会中，欧盟领导人将讨论设立仍有争议的银行联盟。由于银行联盟可能把国家监管权力转换到一个更高的权威，由欧洲央行。关于它的最大分歧之一是它是否只适用于欧元区国家或所有欧盟27个成员国。英国已表示将不加入这样的计划，认为应仅限于单一货币区，而欧盟委员会则希望银行联盟适用于所有国家，否则会破坏欧盟的无国界单一市场。使用任何一种突破网络封锁的软件，世界通或凤凰。向邮电欺诈罪名成立，其投资诈骗计划以硅谷知名华裔商界人士为目标。据彭博新闻网报道，现年50岁的胡科正分别在加州旧金山、塞尔维亚以及新加坡以阿森贝克基金和赫尔塞的 LS 基金为名创建了对冲基金。联邦检察官哈格在周四的声明中说，胡科正对投资者谎称每年投资回报可高达20%到30%，并说他的基金公司隶属于一家知名的律师事务所和一家会计稽核公司，投资者损失了数百万美元。6月12日，德国之声引用日本朝日新闻报道，违反对朝鲜武器及奢侈品禁运的38起案件中，超过半数由中国参与，其中2次行为涉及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和导弹技术装备。该报道说，这说明中国正帮助朝鲜扩充军备。报道称，联合国的报道指出，由于中国的帮助，朝鲜提供了武器技术，扩大了军事威力能力。中国是受国际孤立的朝鲜目前唯一的真正盟友，并长